你看看你，每天就知道顶着个鸡窝在这里说句包句，都成什么样子了你？一点也不端庄优雅。Oh no！不是吧，你吃这么多，又是薯片又是辣条的，你就不怕长胖吗？胖了可找不到男朋友哦。我说你学什么不好，非要学小铃铛练舞，这你就不懂了吧，女人当自强，谁让你整天说我的，我看啊你是忘了你师父是怎么教你的吧。我教你的这招威力太大，记住，不到万不得已绝不可轻易使用。本来呢我还打算做一套小铃铛的衣服送给你的。什么？可惜啊你学艺不精，只好给小桃子做了。为什么不是我？